好，我们先把原厂大灯拿出来，这是 Yamaha GTR 原厂的大灯，原厂的大灯没有很大，以它的空间来讲，最多可以塞进三寸的鱼眼，但是前后的空间没有很足哦，所以总长度呢，如果超过13公分，你就要仔细考虑要不要使用了，因为有可能会大到呢完全无法上车，因为有可能挡到油门线或刹车线。那我们先来分解大灯，采用的方式是使用吹风机搭配纸箱，啊进行烘烤，烘了一段时间呢，这个蜂胶就会变软，就可以把它拉开了。使用吹风机的时间是15分钟。好，时间到了，就可以把灯具呢拿出来。这时候灯具蛮烫的，建议戴一个手套拿，才不会烫伤。我使用一字起，把灯具呢敲开一个角之后，就可以把它拉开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那个胶都变得非常软，这样子就可以拉开了。这样就是初步的分解，这是原厂的反射面，很亮哦。那接下来要把反射面拆下来。我们要先把原厂的高低可调螺丝卸下，这样子才能够把反射面拆下来。反射面在左右两边各有一个机构，所以它可以稍微的活动。这边使用一字起把它敲开，加个灯就开了。那小心一点，不要把卡榫弄断了。这样就分解完毕了。那如果没办法保留反射面呢，就要装在这一块灰色的壳上面。那么接下来看一下小米的 LED 原厂大灯，这个是 Toyota 里面的车种使用的车用的 LED 大灯。那它的好处呢，就是驱动跟鱼眼是一体的，所以它的体积就这样。但缺点也就是因为一体，所以它的屁股很肥啊。你看它的屁股已经比透镜还要宽了，所以长度虽然不长，但是屁股有点肥大，所以在施工上大家要注意这一点，免得太宽导致装不上车。它的长度我记得是12到13左右，不是特别的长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切割灯壳，一开始不用比对，先切出一个大范围，那再用透镜呢试装。初步的目标是透镜能够完全的进去，那进去之后再看看要切哪里，尽量让鱼眼能够尽量的往前。因为太往前，我们可以用螺丝呢把它往后退。可是你如果不够前面呢，那又要重新切割，会比较麻烦。我建议可以准备一支签字笔跟尺。你可以稍微标注一下要切割的点，因为你每次比对呢，所要再切的点都会不一样，你有可能转头就会忘记到底要切哪里。那避免切错呢，最好用签字笔能够点一下记号，做一个位置。那这就是初步试装的结果啦，鱼眼可以穿过去。现在切割到一个段落了，给大家看一下目前的状态。现在鱼眼还没有锁上，所以我必须要用手扶着，而且位置也会稍微有点跑掉，到时候会再想办法把它们固定在同样的位置，并且调整一下水平。那目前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样子，主要的方式就是边切割边比对，大家很常听到的挡哪里切哪里。那也不要过度切割，因为我前一颗鱼眼就是没有边比边切，结果有些地方呢切得太大，或者是切得太少，导致最后草草收工呢。但是目前使用起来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，产品也很耐用。我们从正面来看两颗鱼眼的位置，前面跟后面，前面透镜的部分还可以再往前一点，大家可以看到我用地板的那个线，刚好有这个线给大家看一下。垂直来看，透镜还没有到最前面，还有前进的空间，所以后面这个屁股的部分呢也还有前进的空间。那我目测现在应该是装不上去，所以我还要再想办法让鱼眼再往前面看，能够有多前进就多前进。那这个鱼眼它的特色是后面的屁股很肥，它不是传统的鱼眼是瘦长的，虽然很肥，但好处就是它整体的体积就是这样了，它的驱动器啊风扇通通整合在这里。
这一块，所以你的灯具如果后面空间比较大，我觉得这一颗就是蛮适合的，比较简洁，因为后面就直接接电源线了。这一颗目前的进度是这样子。那 GTR 的头灯废掉反射面最大能塞就是三寸余圆，目前市面上最大的应该就是三寸。你看它原厂透镜有那个麻花点，传说是可以让光线更均匀，因为你照出去的光线会更舒适。有些鱼眼它一直强调中心啊，或者是哪里比较亮，我觉得那个长久起来可能啊，我猜舒适度应该是会比这种军光的还要差一点点。不过那个亮度一根乍看之下会蛮爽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这一次选择这种原厂拆车件。毕竟汽车要上路会通过一连串的严格测试，相信它的品质跟这个试路性还是铺路性会比较好。那现在接下来要继续切割了，想办法让鱼眼再往前一点。然后现在呢，先给大家看一下目前的进度。那 GTR 的反射面可以塞得下最大的尺寸是三寸的鱼眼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三寸的，也就是这个边缘都已经卡到反射面的边边了。如果你要塞更大的，就要废反射面了。那目前还不能100%的说反射面可以保留，不过还有前进的空间，这边都还有很多地方要修，让鱼眼能够尽量的往前推进。那我的目标是它可以推过头，然后再后退，因为推过头再用垫片后退就可以了。但是如果你没有推到最前面，然后塞不下，那就比较麻烦，就是你要再修。所以我宁愿呢修到它可以一直前进到顶到透明灯罩，然后再用垫片往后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我的理想是它锁在反射面上面，那就可以沿用原本的高低可调机构，感觉有机会，目前看来是有机会，因为这边都还有很多地方可以再修，让它再往前。那最佳状态就是这个电磁阀的机构呢去顶到反射面，就是应该就是它可以前进的极限了。好，那我们继续施工吧。大家可以发现在这边呢，我换了另外工具啊，因为切反射面实在是太困难了，原本那只橘色的会切到天荒地老，所以我换了另外一只。那我建议呢，大家如果只有一笔预算的话，是买这种会比较好。那两个各有缺点了，我觉得两只都背会是最完美的状态，但是如果你预算有限呢，就买这一种的，绝对能够切到爽。好，现在就是切割完反射面的样子。反射面切割的范围非常的大，但是呢其实不用切的这么大，因为这一颗螺丝它顶到这边已经是极限了，所以其实鱼眼可以前进的位置呢，极限就是这一颗螺丝所在的位置，因为再往前就会把这个边边打断了，到时候你要封起来会产生很多问题，所以目前看起来极限就是这样了，除非再往下沉，但是因为已经切割下去，所以再往下沉又会有其他问题，如果真的要改进只能在下一次再做。那目前看起来大致上就是这样子，我准备要来锁上螺丝了。两个孔呢都可以锁在反射面上面啊，那这也是一个好处，因为外壳切割的非常多，其实已经没办法锁。如果你要让鱼眼能够充分的往前进的话，外壳的部分会切到没地方锁，所以反射面呢，大家从正面看会看不到两个锁点，因为有地方可以让它锁，就是这两个上面这两个。那下面的锁点就镂空了，希望到时候这边不要卡到灯壳，要不然又要花一番功夫想办法把它切掉。目前的位置是这样，刚刚有试装两颗不会互卡，但是靠得非常的近。中间这一根我现在是先把它保留，因为没有卡到，那也是考虑到强度的问题，所以就没有把它切掉，非常的紧凑，非常的一败。下面是风扇，所以如果顺利锁上就可以保有原厂的高低可调。那因为很紧凑，所以我猜到时候如果真的要调的话也是有点硬扳，这样是可以动啦，可以稍微的动，没关系，反正到时候只要锁紧不会掉就好了。根据我的经验，用螺丝锁只要锁得够紧，这个灯具是不会裂的，原厂的灯具非常的耐用。好，那现在要开始来确认锁点。我的水平抓的位置呢，水平对齐呢就采用原厂这里，然后拿一个尺啊或者是塑胶盒顶住来对齐鱼眼的下面这个，这样子它的水平线照理讲就是会水平。那至于左右上下就靠垫片跟螺丝去解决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找锁点。
试装上去，来看看现在有什么问题。这边鱼眼的下面的金属片，它原本的锁点必须要切掉，否则进不去。大家看，这样卡住进不去，所以要把这边切掉。另外一边也是，然后才能真正锁上去。锁上去之后才能试装，试装才能知道到底行不行。那我们先切吧，切完之后可以塞进去，而且也可以锁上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下面这个挡板这里。就要修到它可以塞进去，有点硬卡进去，不过至少还可以卡得进。这边一直修，边修边塞，这边也是，要顶到风扇了，但应该是没有关系。好，那现在就是最重要的时刻了，我们要装上车，看看能不能盖起来。好、哦。